如果依照《黄帝内经》所说的，人的正常寿命200岁呀、啊，为什么短命呢？不知道保养啊，所以古曰：“这就是弥陀大愿之本，阿弥陀佛48愿根本呐、啊。”48愿是四啊，啊，普贤大行之宗啊，宗是最重要的、主要的啊，普贤大行主要的啊，我们用《金刚经》上两句话来讲就好懂，跟这个意思完全相同，就是无住生心，无住能生心。生心能无住啊，普贤主要修行的核心啊，阿弥陀佛48愿也是的，48愿是心啊，是生心啊，愿愿都无住啊，啊，金刚经上就4个字。无住身心，身心无住妙极了啊，因无所住而生其心，法身菩萨啊。下面举了一个比喻，如珠发光环照诸体啊，我们今天用电灯用这座比喻一样，电灯像夜明珠一样，它放光，能照外面也能照自己。啊，照外面教化众生。啊，照自己那就是无住。故极乐水鸟树林，一色一香，悉皆圆明具德。啊，着重在圆满、光明、具足、万德庄严。啊，为什么？极乐世界人做到了无住身心，那么人生活的环境，所有环境也是无住身心。永远记住，一报随着正报转。那一报里面最亲近的就是身体，所以身心健康，不能说不老，但是老而不衰。那体力、精神、感官跟年轻人一样，能不能做到？能。我年轻的时候在台中跟李老师学佛，老师是很有名的中医，李老师他告诉我，他一生呢行医给人看病呢，他有把握，没有看错一个人。他也做过法官，他说法官可能有冤枉人啊，不敢说100%的把握，但是治病有把握啊，没有错用药物。老师告诉我，如果依照《黄帝内经》所说的，人的正常寿命200岁呀。为什么短命呢？不知道保养啊，就好像这个机器一样啊，这个机器你要保养得很好可以用200年，你不懂得保养把它糟蹋掉了啊，这他告诉我的。那么他老人家虽然懂得这个道理，没落实，也就是说
无助不能生心，生心不能无助，就这一句话啊，他也是这样的，操心呐、啊，搞的事业太多了。啊，台中联社他建的，啊，慈光图书馆他建的，还有一个菩提，是个老人院、养老院，啊，他做的，还有两个托儿所。自己还建了三个学校的教授，一个人一天干五个人的工作，日中一时啊，我跟他学日中日时，我做了五年了啊，但是我年轻，烦恼比他重啊，我吃的比他多，他每一天生活费用2块钱，台湾钱啊，2块钱多少呢？1块美金是30块台湾钱啊，你就晓得他的生活费用。我在台中啊，一天要3块钱，我吃的比他多，他吃的比我少啊，养成习惯，老师说好，一辈子坚持下去。为什么？生活简单容易，日子好过，不求人，人道无求，品质高啊啊，不要浪费呀，浪费是糟蹋福报啊，要节俭啊，这个好。所以习戒圆明具德，夜夜皆是圆圆果海，这两个圆是圆满的基础啊，因圆了，果也圆了，自圆了，他也圆了，没有一样不圆啊，皆是真实之际，真实之际就是真如自性啊，真如自性是体啊，所有一切现象都是用，这用从哪来？真如实际里头变现出来的啊，佛因意业是弥陀大觉真心，果觉妙德啊，这两句话也好。意义是万法，一切法，一切法都是弥陀大觉真心，真心所现，真心所生啊。弥陀大觉真心是能生能现，整个宇宙万事万物是所生所现，能所是一不是二，能所的关系就好像我们屏幕是能现，色相是所现，那屏幕能生能现，色相是所生所现啊，能中有所，不妨碍所，所中有能，彼此互相不妨碍，那就是无住生心。啊，屏幕无住，色相是生心。常常这样看，看电视也是在修禅定啊。你别看它里的内容啊，你就看这个，看久了也能大彻大悟，也能得三昧。所以佛没有定法，无有定法可说，真能通达的时候见性的，没有一法不是佛法，那定是佛法。那我教你怎么看，你要会看的话
天天这样看，也能得定，也能成佛。啊，所以法法平等，无有高下了。有凭有据啊，《楞严经》上25圆通章，你看看25位菩萨，他们怎么成佛的？怎么大彻大悟？用眼根就见色，用耳根就闻声，观世音菩萨用耳根听声音，听而无听，无听而听，他就开悟了。啊，能听的是自信，所听的是音声，音声也是现象，通通跟无住身心相应。啊，无住是屏幕，身心是色相，你把这个搞清楚。啊，看电视就是修大乘了。啊，不能被电视迷了。啊，他笑你也笑，他哭你也哭，那就完了。啊，你身心不能无住啊，凡夫啊。啊，无住不能生心是二乘的阿罗汉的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